鸟。这个是什么鸟来的？仙鹤嘛。那是不会仙鹤了，仙鹤没有这么丑了。这个是什么鸟来的？好了，总之是一只鸟，一只鸟啊！我们过来换个位置拍它啊，换个位置拍它一下。很淡定啊，很淡定的一只鸟，超级淡定的一只鸟。好了。哎，貌似现在没看到什么鱼，不知道它的成绩会怎么样。貌似没看到什么鱼。暴雨后的鱼浪河，一江浑水向南流，基本上，哎，这货跑了，这货终于走了，这货飞走了。